各位猪辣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视频。最近大家有没有看过电视剧《你和我的清晨时光》呢？在这部剧里，很多人都觉得林浅真的是特别可爱。在这个世界上，很多人都说一定要漂亮，女孩子才可以得到别人的重视。但是林浅用自己的行动告诉别人，很多时候不一定只有漂亮就可以了呀。林浅具备的这几个条件可以说明她为什么能够成功。首先，第一个原因就是林浅她真的是一个很勇敢的人。这个勇敢并不仅仅是在自主创业方面，而且更是在面对困境的时候。林浅独自一个人创业，只有好友雅怡陪在她的身边。她自己设计的网店里的衣服，她自己去寻找代加工厂去做自己的衣服。但是因为她被爱达集团的一个小主管给骗了，所以导致林浅所有的衣服都出现了褪色的问题。这下林浅一下子被所有的客户都投诉了，林浅的网店也就在这个时候彻底报废了。更惨的就是林浅因为这个也是真的欠下了很多的钱。林浅的哥哥是很想帮助妹妹的，可是妹妹直接就拒绝了他的帮助。虽然的确不忍心妹妹过得苦，但是林墨成还是想让妹妹好好去锻炼一下。在这次的锻炼过程里，林墨成没有想到的就是林浅可算是遇到了自己生命里的良人。虽然林墨成是不愿意让林浅那么早谈恋爱，可是没有办法呀，人家林浅心里就是割舍不下厉志成。即使林墨成认为厉志成并非是林浅最合适的人，但是他也只能去尊重妹妹的想法。厉志成和林浅在一起以后，没过多久林浅就怀上了厉志成的孩子。怀孕了三个月以后，林浅的肚子已经有了别人孕妇的五个月大。厉志成直接带着自己的老婆去医院检查，发现原来林浅是怀了一对双胞胎。不过之后林浅被厉志成的妹妹算计了。不得不说，这个厉金元很多时候真的是心机婊。林浅被厉金元陷害了以后，险些一失三命。金汉发现了以后，真的是觉得特别的愤怒，他直接告诉厉金元，如果我的老婆孩子有事儿，那你就去死。那么大家怎么看待这个事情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进行讨论。